平常都在那个综艺节目上啊掐来掐去啊，第一次在这个康永哥的电影啊，还蛮有意思，然后也爆了这几年来的冤。然后刚才就要拍那个赵哥发脾气的戏嘛，然后他就演了两三遍都觉得不够味，然后他就说可不可以请小 S 帮他去演一下，然后他再骂我。所以刚刚找那个替演的演员啊来演他，我就不好意思就骂不出来，后来导演还是要求我骂多一点，那我就说那把小 S 叫上来。把你叫出来，他是认真的想骂我。那就要帮我帮忙，谢谢。难得能够在这个电影里面骂他，而且导演是不会剪掉的。而且一手麻快骂了。抱歉抱歉，他说个子又矮。他说长得又丑又矮。对，怎么怪？我真的觉得那一段 OK 吗？因为没有导演会这样骂人的吧？什么啊？突然变丑大哥？你才割双眼皮。我就很顺理成章了，就情绪一来就骂到体无完肤啊！人家都说看看看看看，你这个丑八怪，又丑又矮，你在演什么东西啊？丑八怪，你在丑八怪嘞，整形鬼！他根本就是动了真情在骂我。很开心。不过今天看到赵哥真的很开心。